亮呀，有亮啊。不亮，这家伙。不亮。哎呀，现在天气越来越热了啊，穿上短袖了。然后师傅在这边给一匹马修蹄子，我们来看一看啊，有点不听话。我们来仔细看看啊。他修后腿也这么老实。老实对。是吧？省多少事来着？对，修后腿挺老实。好，这家伙也会，也会啊。剪了。这也有毛病是吧？好了，坏了。好了，赶紧，拿会儿就背这上。我这跟人家在马路上跑摸摸的。啥事吧？啥事？这掉轴啊！哟，会，变了声了。修了是吧？都修了。不对，他戳起来了。好了吧？我这坏了也。我天，这得炖。这不用刮它没事了就是吧？往上，好嘞。好。好嘞，别动啊。好。有些泡是吧？会。哎，这边我墙上把别人，经常有意思。我这边开墙上抹橘子，我抹花油。墙上还这个，你修的还修的，给这活位置，你改一个。不是那活位置，你得商量的干。不用商量，没事。500块钱1万。说你这准备小，还大风那差远，大风娘3几百脚，这都看着能下呀。人家一般不是让地上那些小手的时候，哎妈刮崩啊，剁不下来。人家多少块，人弄个老劲儿。一般老头刮崩完，剁个驴蹄子，楼上驴蹄子弄10来下子下不来的。你看咱这个，人家多少块，人家剁。他这得整来，他给我扔的刀，我给他一个刀，可能10来给老头啊，这是人家给他够成了。别走，走，好嘞。这大红儿，人这作为大200多斤，这往这更一坐下顶儿，往这自重都厉啊，挑下顶儿。大花条在这还，大花条一般这还这也要有60啊。这10又快。你这样吧，好了，来了。这匹马这个蹄子已经有一个很长的裂缝，然后蹄子已经成了大缝蹄，需要往里面灌油，灌这个食用油，必须烧好的冒烟的那种啊，这是第一次见。然后我们一会儿来看看。来了啊！这油冒烟呢，还食用油，把它烧的冒烟了，看到没有？它冒烟。是吧？来了。这个冒着烟的。你先贴着一边说，我掏吧。你蒙干油啊！有。食用油。可以了。到位。这油你也扔了吧？扔了。这油，我这倒了，亮呀，有亮啊。不亮，这家伙。不亮。亮的好。不亮。下来，就吃这位置。再抹上黄油。这妈做老这妈自己在院子了不动弹。那动吃不了。你们这新个新这样的20万吧？多。
多。给我推里呗。啊。那也一样的。这上人那个，哎，兄弟，这上后头地上，这女的性格不家不强。第一次见吧，大家肯定第一次见。这一块的保护你看，越贴好了越晒的是吧？这个嫩膜，越它一磨了以后出来的是跟这汗一样。对，不是，是把它层次烫了，历史就好。你看看着简单是吧？就你烫你不敢烫，你烫你不敢烫，你看吧，你说跟参半蹦半的都在这看。早学会了的，学会了整不了，你学会学那有。人数了把条件大，修好了，修好了。要干那3路的干那什么出来？过几天再抹一次黄油就好了。这是练好了呗，不粘的也没有那什么这。没点门啊，没点门。我这实话实说，我这咱们随便没聊的时候。看走道都闲，这闲炸是吧？啊，走道都闲炸，往这儿就干绳子都。不知道。看看这大鞋啊！好嘞，我给他说。太长了。啊，好嘞哥。完了，快，你不能照。好。你们家里那个还有家，还有那没整理的。加吧。来。啊，一拧就掉了。走。他们的是钱。啊，太。啊，回来一把架子了，这干上。嘿，这是最后一个长蹄子啊，这4个蹄子各不相同。我就在这摆个人弄的。挂脚单那的嘛，一挂脚单这不好看了。就这个营养这个东边刚才在洗车，你这个车，你车也坐一下。这东边刚来个车，洗车准备洗车的，这车调不过。这路中间的放这个高浪，脚单不能。我看来抹不了绿啊，有可能。哎对，抹不了绿，都是我的。哎，慢点儿。有点没调料，对吧？好带来。还挺厚，这个蹄子是吧？这玩意儿弄个手包件得了。不动，好嘞。拧着吧，不这了。我弄它就不拧它。这可是硬啊！硬，又厚又硬。缺头面呢。好走啊！好嘞。这一弄得硬了。我这，刷那边了。老师说要吃。谁呀？那你也弄一个吧，回去摸。不让弄啊！不让弄。哎，必须得弄。你也不，你说不让弄，就得弄一个。弄这个。一个样，抓制那那你会。这种蹄子不扎细。哎，鱼，跟俩少，跟俩少，搁这俩。小圈那个。哎呦，有小圈了。浩南，我那个抓住！哎，大厂那边练，这个是够好坏了，你看。不要说把你扯蹬了，你这这动啊是吧？
上不来了。挨了几天了，冷住呀！来娃来了吗？啊？没来娃来。来了。来了，我的天！这还有聊天的是吧？顶你得顶去。马猴了呀？啊。他是这脚大没大。嘛家大？这物件吧，一冲炸了。二哥顶了3圈。不可能。真的，你快看。修好喽，看一看啊，小皮鞋穿的多舒服呀！这白纸，这就舒服多了啊！白纸，哎，对。那边就卖了啊，数钱呢。这是，这谁拿的这是？